再来这个单元我们要介绍的是 Excel 函数应用，统计资料中同一栏每24列之平均值。我们使用的是 CONCATE,NATE 这个函数啊，这个函数。这个是在 IT 啊帮帮忙有一位使用者提出来的问题啊，提出来问题点。他就是用这个函数来做，可是做不出来啊。那我们来讲这怎么做啊，怎么做。我们到 Excel 这边来看一下啊。第一个等号我们要用 CONCATE,NATE。这是一个干嘛自串合并的函数。那他呢注意到他抓的是什么列，你要先抓你的列号栏号啊，就栏跟列。栏名呢是什么 ?A, 所以我就 A, 啊自串。逗点第一个。第二个是干嘛起始列。起始列在几在一有没有啊，注意到咯。再来第二参数是干嘛结束。啊，跟连接符号冒号跟结束的栏是在干嘛 ？A 栏啊，结束也是在 A 栏有没有？啊，然后再来逗点，第四个参数结束的列24，它会变成干嘛 ？A1 冒号 A24， 注意到第一个是1到24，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1跟24呢要改成什么？注意到要用变化的。所以我就干嘛可以用这样漏刮胡减一，把这个地方的漏刮胡减一这个列号有没有一减一等于零嘛，所以它不会动。然后呢干嘛左刮号右刮号啊，然后乘上24加一，注意到啊先乘除后加减，所以我这边乘上24以后再加一就是我的起始列号，有没有起始列号就是一。那第二列的时候，万一我copy公式到第二列时，就是什么二减一，剩下一有没有？乘上24等于24加一等于25，啊，那后面呢是把这个公式干嘛？公式加过来，啊，改成不是加一哈，改成加24，啊，从这个地方注意到啊，列号加24，所以你会发现一个很好玩的事情，什么事情？第结束的位置，万一它是第二列的话，第二列结束位置变干嘛？一乘上24加上24等于干嘛？48，结束的位置。那第一列的话呢，就是干嘛？零加24等于24，结束位置。啊、嗯，好，这个值在标是什么？标是位置啊、嗯，标是位置。我们要计算的范围的位置有没有啊、嗯？透过这样子来标示哪一栏啊？嗯，第一个参数跟第三个参数代表是啊哪一栏，然后第二个参数跟第四个参数代表是哪一列啊，起始跟结束列啊，这样子。好，再下来我们要把它变成干嘛？储存格的内容抓过来，所以要用 INDIRECT 把它干嘛转换过来哈，转换过来。注意到逗点，第一个参数是原来的这个范围的文字串，然后样式我们要选择是第二个哈 ，TRUE。啊、这个样式有没有触啊、这个样式它是要真正抓到，然后这边就看到没，它把文字串里面所代表储存格的内容抓过来了。注意到抓过来它是靠右，所以是干嘛跟原来一样是数字有没有啊、数字。然后这时候我只需要做一件事情，什么事情 ?AVERAGE 刮胡左右刮号啊，然后 Enter, 它就要帮你算出来干嘛它的平均值有没有平均值，然后再往下拉。好、我们只有240笔，所以10列就够了、就算完了。它的结果、非常好用。